应是增进了解，消除误解，积累互信，进而实现关系稳定。不能罔顾事实，甩锅推责，甚至借机抹黑打压。中方坚持把以和为贵，以稳为重，以信为本作为基本遵循，在平等和尊重的基础上，构建不冲突、不对抗、开放务实合作，逐步积累互信的两群关系。美方应切实把两国元首达成的共识言行一致地落实到军事领域，体现在具体行动上。